山区里面，检警手里提着黑色塑胶袋，而袋子里装的就是一件件的证物。检警上午在现场拉起三层封锁线，封山搜索就是为了不放过任何蛛丝马迹，希望九年前震惊社会的吴子命案在这一天有新的发展。现在那个骸骨的部分跟衣物的部分来做整理一下。这个月十号，花莲吉安乡慈云山山坡发现一男一女的白骨，检警在现场发现一瓶1995年制造的农药和一副雷朋眼镜和碎落的衣裤。检警在现场查获的物证包括已经泛黄发黑的衣物、一副雷朋眼镜，还有不成对的球鞋。而鉴定人员进行初步的评估，发现这具男性白骨身高大约是173公分到175公分，身穿 L 号上衣；而这具女性的白骨身高大约是150公分到155公分，下半身穿七分裤，物证相符，让人怀疑这两具白骨就是九年前犯下吴子命案的刘志勤、林真敏夫妇。我们现场了解，有两具这个骸骨。这两具骸骨啊，初步勘验应该是一男一女，没有错。那相关的这些现场有这个男女的这个内衣裤，还有他的两双这个运动球鞋。根据了解，这两具白骨被发现的山区跟吴子命案的距离相当靠近，距离才短短2公里，车程5分钟就可以到。而这巧妙的地缘关系，也让延宕9年的悬案出现了破案的曙光。记者花莲综合报道。